大家好，你今仔日洗手阿伯，我是江坤俊医师。对抗病毒，洗手是上有效的方式哦。一般来讲，洗手会使分沙文洗手甲酒精打洗手。我会建议大家尽量使用沙文洗手，因为这是一个安全、有效又袂过敏的方法哦。伊会使甲你手顶头的病毒拢洗哦，足清气的。虽然酒精打洗手嘛有袂歹的效果，但是一般来讲是在你边啊无水的时阵，我才建议你使用酒精打洗手。沙文洗手也是比酒精打洗手更加有效、更加安全哦。另外，次氯酸水一般我是提来七度顶、露头家，千万唔通提来洗手哦。战将，大家好，欢迎收看操盘战将。今天大盘上涨了83点，指数不重要，重点是过了12197会如何？过了12197，涨到12197之后，会不会来到13000？13000呢？反正你有没有说错啊？13000点，真的吗？13000点，哇！那假设我是对的，假设我是对的，如果来到13000点，你知道有多少股票又要涨一倍，又要涨两倍吗？你知道我们现在的野心是比较大的，我们不是在看那什么什么10%20%的，不是那种，我们在看什么？我们在看说哪些股票可以让我们赚到一倍的。哇，老师，你的企图心很大呢，野心很大呢。是啊，因为我看到了很多的证据，都是支持我们的看法。我的论点也是如此，我看到的东西，我看到的资料也是如此啊。各位，你知道吗？我在解盘的当下，台币又在升值了，又在升值了，你看到没有？还在升呢。我今天有特别去问，到底是哪些钱进来啊？进来要干嘛？这些钱，这些热钱要进来，要进来做什么？炒台币吗？应该不是吧？炒汇吗？不是，不是，不是要炒汇啊。买我们台湾的债券吗？应该也不是，还是买我们的房地产？据我打听的结果，好像也不是啊。那没有意外，热钱的大潮没有意外。你看台积电，台积电这几天的走势，我跟你讲。台积电啊，你知道台积电的董事长刘德英挂保证，挂保紧哦，一挂保紧，他说今年资本支出不会减少，产能大家要抢，国外的都在抢，难怪哦，难怪他之前他说四大客户追单，台积电产能满载，产能要大家在抢，吸引外资不断的敲击，台积电展那个成长展望是不变的，哦呦，台积电董事长挂保紧，那我相信他的论点。我相信他跟我们所讲的话，那既然如此，那台积电所代表的产业，它的上下游，它的前后左右的供应链，那没有问题了，那没有问题了。所以我跟你讲，台北股市接下来的行情，接下来的行情，真的，配合美国的一个复苏，再配合美国的一个复苏，哇，这个行情哦，我跟你讲啊，
你不要预设立场。我跟你讲，真的，你也不要预设立场了。这个行情哦，如果一万三真的如我所说的话，那我请问你，现在11720可不可以买股票？可不可以买股票？当然可以啊，当然可以。你要买股票啊？你知道我为什么？我每次我节目前半段、上半段，我都会跟各位讲盘，不管讲美国股市、台北股市，因为我要跟你们确认方向。我们把方向圈确立好，趋势确立好，我们再聊更深入的股票嘛。要不然你们方向都搞不清楚，那怎么选股啊？怎么买股票呢？所以我现在跟你讲的就是方向。我跟你讲，各位，方向继续往上看，方向继续往上看，因为很重要。我再讲第三遍，方向继续往上看。好，买什么？买什么股票？我今天不想跟各位聊这些股票，郁金光、爱普。6531的爱普，我们今天不要聊。我今天不想聊这个，没时间。我想跟各位聊别的，我想跟各位聊接下来我认为是很重要的事情即将要发生。各位你知道吗？为什么上柜指数表现得这么强劲啊？为什么？你有想过这个原因？为什么？我跟你讲，因为是生技股，因为是防疫股，就是他最大的工程，他最厉害的推手就是生技跟防疫。这两只股票，涨停板。6月2号的时候，防疫双霸天。6月2号，老师，这个跌很多哎，今天一天跌8块钱，来到89块呢。那一天大盘上涨48点，高端疫苗跌8块啊，你跟我讲它是双霸天？国光生那天大跌4块。4.45元，也是大跌。你跟我讲它是双霸天，你知道吗？昨天盘中的时间大概是10点半以后了，早上10点半以后的时候，我在做现场节目，我在做 live。那时候高端疫苗大概在这个位置吧。国光生，等一下哦，国光生应该在这个位置吧，在这个位置。然后我跟各位讲的这些话，来，我们看这段 VC 啊，看完这段 VC 啊，我们再来聊高端疫苗跟国光生。来，导播 check out， 有人也在报啊，那我也要来报牌。各位，你知道我们今天的好像是行政院长苏贞昌跟我们副行政院长陈其迈，今天听说了，我是听说啊，应该报纸应该新闻有出来啊。今天好像要去拜访两家公司，一家公司叫做国光生，另外一家公司叫做高端疫苗。我不知道新闻出来了没有。为什么我们的行政院长跟副行政院长苏贞昌先生跟陈其迈先生为什么要去拜访高端疫苗呢？为什么要去拜访国光生技呢？我没有说什么啊。那个时候高端疫苗在这边呢，国光生那个时候在这里，高端疫苗昨天在这边，今天，昨天收盘是这样，今天，那个国光生昨天我在讲的时候在这边尾盘，今天，老师你到底知道什么？
我为什么敢在现场 live 节目跟各位这样讲？我为什么敢这样讲？不是很多人媒体都在讲吗？那个，因为我们要解封了，因为很多世界国家、很多国家都要解封了，所以防疫股没戏唱了，防疫股没有搞头了啦，还做防疫股干什么呢？你是不是听到很多人这样讲？包括一些分析师，他们也这么说啊，没戏唱了啦，要都已经解封了，还做防疫股干什么？防疫股不会涨了啦，防疫股已经是落后了，防疫股已经不会没有那种什么大涨的那种 feel 那种感觉了，那种盛况那种走势应该不会再出现了啦。我昨天盘后，我拿这张出来跟各位讲，你们昨天都有看到了，我不多说什么了，哦，我不多说什么，各位，我昨天有跟你讲，全球疫情恶化当中，现在最大的威胁，因为很多国家都在积极解封嘛，最大的威胁就是你们真的太自满了。过去十天有九天每天病例超过10万人，这么多的数目，结果大家还假装说，哎呀，那个疫情好像 OK 了，没事了。你真的敢出国吗？你真的敢去美国？你真的敢去俄罗斯或是巴西吗？你真的敢去中东？现在中东也是越来越严重，包括印度也一样。哎，我跟你讲，我本人啊，我留进去，我真的不敢去啊。我怎么敢去呢？疫苗都还没发明，我又还没有注射疫苗，我又没有，我身体没有抗体，我怎么敢去那些国家？万一中了怎么办？哎，你到万一你在美国中了，哦，美国的医疗那个费用很贵呢。如果你在那边住院确诊了怎么办？日本也是，南韩也是，除非你戴口罩，除非你都不要跟人家接触，对不对？你去餐厅吃饭，最好那些厨师啊、工作人员，他们都是 OK， 他们都 safe 的，没有事。最好那个饭店人，你住饭店，那些饭店的人员、管理人员的柜台啦，哦，什么服务小姐啦，哦，帮忙清扫的、折棉被的那一种的，他们最好都不要确诊。万一他们确诊的话怎么办？这昨天的新闻啊，极党解封潮，疫情结束还早。中美洲还没大到高峰，预计离疫情结束还很早，各国应该继续推动防疫，说是 WHO 讲的。尽管欧洲情况好转，全球局势却转坏了。各位啊，自得意满，疫情转好国家你们自得意满。各位啊，全球多数人还是很能够轻易感染到病毒啊，还没有到任何一个国家可以松懈的时候。所以你看到美国正这次因为示威，你会知道吗？因为那个弗洛伊德之死嘛，全国美国全国不是很多国家都在示威吗？结果发生了什么事情？疫情结束了吗？防疫股没戏唱了吗？为什么我们昨天苏贞昌院长、陈其迈副院长要去拜访高端疫苗，要去拜访国光生？为什么我们陈时中部长上个月去拜访高端疫苗？谁说防疫股结束了？谁说防疫股结束了？我真搞不懂，为什么有人会讲那一种话嘞？我真的不晓得。那你真的敢出国去吗？我跟你讲，现在全世界最重要的，大家最注目、大家最重视的就是疫苗，什么时候那个疫苗什么时候发明啊？如果你要全球解封，观光客能够来到台湾来，真的。大家都要有疫苗，大家都要身体里面要有抗体，要不然我们怎么敢欢迎其他国家来台湾呢？说实在，我们也有提心吊胆，你知道吗？所以疫情防疫股怎么会结束？各位，防疫股怎么会结束呢？瑞基今天来到402块，这支股票 VCR 导播切割，这支股票。涨停板162块，今天来到402块，我公开的价位在162块，今天来到402块。
结束了吗？结束了吗？各位结束了吗？我昨天还跟各位讲合一啊，昨天合一一字头啊，今天礼拜一、礼拜二，我昨天说只有一字头吗？今天来到了二字头了，只有二字头吗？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212.5这段 VCR 导播 check out， 这一支股票涨停板天王，涨停板87.1。87.1，我公开交易87，今天来到212.5了，真的只有二字头吗？我不知道啊，我虾米都不知道啊，我只知道今天这支股票已经涨了两倍了。各位，这个生技股怎么？老师，你介绍的生技股怎么都这么强啊？各位，你有没有发觉？来来来，你看一下，这是上市上柜啊。国光生、康纳香、美德一，对不对？然后上柜的永日、中天、德英、唐联、信国、进阶、永兴、泰景、合一、合事、亿威、高端疫苗。看懂了吗？你看出来了吗？各位，你看出来了吗？你看出来了吗？应该你应该看出来了哈。好了，你如果看不出来，我假装你看出来了。各位，我告诉你一件非常厉害的事情。这一支股票，7月22号亚洲生技大会，今天几号？今天6月10号嘛。7月22号。亚洲生技大会如期登场，如期登场，我们要让世界看见台湾的防疫亮点。好啊，怎么看呢？看到谁啊？看到谁？要让世界看到台湾的防疫亮点，那亮点是什么？怎么看？如何看？其中的 mega 在哪里？我跟你讲。欸，你知道很多的那些什么展览会都延期啊或取消啊，对不对？只有生技大会如期登场。为什么？因为现在全世界新冠肺炎的疫情，全世界的国家都非常重视一件事情呢，生技啊。你没有好好发展生技产业，你没有好好发展疫苗、口罩、额温枪、检测试剂，真的人民的生命财产真的受到了很严重的威胁。现在生技产业重不重要？这跟过去啊那些发明新药那种时空背景截然不同，完全不一样，那是两个不同的世界了。以前3-4年前的生技只是想说，哎，我们发明新药服务一些什么肝癌啊、胃癌啊、胰脏癌啊那些少数特定的人，但是现在生技业不一样了，全球77亿的人，你们都要生技业，你们都要生技产业里面的东西，你们都要防疫里面的东西啊。我讲的对不对？各位，我现在讲到这边，你同意吗？你同意吗？你可不可以接受我刚刚所讲的论点？各位，现在全世界都注重一件事情，健康真的很重要。以前那时候美国啊，叫他们戴口罩哦，死都不要。哦，我才不要戴口罩，戴口罩是什么？生病人才要戴口罩。你现在看美国，你要看欧洲，要不要戴口罩？我跟你讲，有惊人的爆点。这一支股票有惊人的爆点，它叫做生技大黑马。你看到合一这支股票的生技股两倍，我从87块钱公开在，你知道我公开，你看大概在这里吧，87块公开在这边哦，然后一路飙到212块。生技股
这也是生技股。我告诉你，我还有更厉害的，我还有更厉害的，有钱人提前卡位。老师，生技大会是在7月20，今天才6月10，还有一个多月耶。不好意思，提前卡位，提前在利多还没有公布之前，还没有曝光之前，我要邀请你跟我们一起提前卡位，好不好？我们一起合作，我们一起努力，我们也一起先提前卡位，让后面的外资，让后面的法人，让后面的内资来帮我们抬轿，安内后不，好不好？你觉得意下如何？我跟你讲，密谋赚大的，大的！我跟你讲，说真的，我跟你讲，说真的，我也不知道会有几根涨停板、啊，真的，真的，真的，就像那时候合一啊，我不预设立场会有几根涨停板、啊，真的，我没有，我真的不预设立场、啊，因为涨停板太多了。各位，这一支股票我也一样，我也不预设立场有几根涨停板，因为我根本就不知道，也许好多根。也许两位数，我不晓得啊。但是我会跟你讲哦，小心这只股票一直喷，一直喷，喷到市场不敢买。就像合一，今天礼拜三、礼拜一拉涨停，礼拜二拉涨停，礼拜三再拉涨停板。各位，喷到现在市场上很多人不敢买了，唔加倍啊，太会喷了。我跟你讲，这只一样也很会喷。而且未来会喷到市场不敢买，想知道吗？来打电话，我电话告诉你啊，我等会跟你讲啦，好不好？这一支股票我电话，你现在来电，等一下进广告，你打电话进来，我电话跟你讲，不要浪费时间了，不要那传真机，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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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传真机的，我电话告诉你这支股票是谁，生技大黑马，各位注意哦，7月22号生技大会之前，什么样的股票？什么样的股票会领先开始要准备，然后等到七月份的时候，你会发觉，哇塞，老师，这只股票怎么涨到让我们觉得不可思议，难以置信啊！各位，这只股票提前卡位，有人提前卡位，我现在邀请你跟我一起提前卡位，我们来赚大的，赚大的！各位，合一大不大？如果这只股票，各位，今天6月10号、7月10号，这只股票合一也是涨了一两个月嘛，对不对？涨了一两个月，各位会涨多少、啊、我不知道，真的我不知道会有几根涨停板，但是我可以告诉你这支股票是什么，它的股民代号，我现在电话跟你讲，我等会跟你讲，这支股票生技大黑马，打电话进来，这支股票送给大家，进广告。全民防疫大作战，共体时间，共度难关。888帮助您度过最黑暗的时刻。作战专线02-8512-5858，8512-5858。亚太国际证券投顾官网服务欢迎莅临，请搜索关键字亚太国际投顾，顶尖团队，顶级享受，软体下载，专业研究。亚太国际证券投顾02-8512-5858，全新的操盘策略，全新的尊荣服务，创意理财尽在亚太国际投顾02-8512-5858。涨停，涨停，又涨停，你抓住了吗？亚太国际精英团队，眼光犀利，经验老道，专业领航，强势获利。亚太国际投顾陪您拥抱财富，02-8512-5858。全民防疫大作战，共体时间，共度难关。888帮助您度过最黑暗的时刻。作战专线02-8512-5858。8512-5858。民国88年以前，因法规标准较低，因此房屋耐震能力较弱，尤其是骑楼挑空、顶楼有加盖等不重脚轻的房子，地震来时可能造成底层破坏。内政部营建署提供私有建筑物耐震阶段性补强，最高补助220万元，补强做得好，地震少烦恼。
操盘战将。恒大今天再创波段新高，妈是生技股啊！瑞基也是生技股啊，也是生技股啊！合一，合一也是生技股啊！各位，国光生也是生技股啊，高端疫苗也是生技股啦、啊。各位，这支股票最新的大黑马，它是谁？生技股都长这样，未来都会长这样，那它是谁啊？而是它是谁啊？你现在打电话进来，我刚刚有跟我上节目有跟各位有跟我们助理交代，你来电，我电话告诉你，讲完就挂掉电话，不要浪费大家时间，大概五秒钟吧，耽误你三秒到五秒的时间，阿里后不？只要你三秒到五秒的时间，各位，这支股票进去送给你，我送给你，小心这支股票，各位啊，一直喷，一直喷，喷到市场不敢买，这一档真的说真的，我也不知道会有几根涨停板、啊、就像合一啊，我那时候怎么知道合一会有几根涨停板？因为后面的话不能讲，但是我可以告诉你，这支股票你一定要拿到。你现在来电，我等会跟你讲这边股票是什么，好不好？好不好？我在电话跟你讲这支股票的股民跟代号，生技接下来最大的黑马就是他，惊人的大爆点，密谋赚大的他是谁？电话跟你说，好好把握住，明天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